面为文团的书做文林当时公会牧师担当主所交代的性质，所以还要请受奉领的团的书甲同会信徒上帝甲圣人的面前来誓约，来先来请牧师的誓约，请来团的起立，我来问请伊做声来引导。地位文，你当面也受牧师重大的责任，你有确信这是上帝的调令啊？无？你有确信新约甲旧约的圣经是上帝为罪人信仰甲责任规定的根据啊？无？教会头时啊，所遇到伫教会中独独以罪主，伊若教会中达天赋的职务，着我靠伊来释法，伊都要安尼啊？无？例如，要接纳台湾基督教教会所承认的四部圣经、尼西亚圣经及台湾基督教教会的信仰告别了无？你愿意做福音当时同会的牧师，确信这是上帝的旨意，要尽忠尽职传福音，一世人归因跟上帝，利益伊的信徒，你要袂安尼了无？基督教会是基座的上帝话，即使你以后所信、所传、所行，也无照教会法规，已经含括台湾基督教会宪法规则的裁决了无？谢谢。是我代表中会爱欢喜同会的正信徒在，即个时阵也是信徒重新奉献。立志誓约的是这点，请你拢起立来誓约。我来问，请你大声来应答。你有相信煞告别耶稣基督做救主、做教会的头，也无？你已经聘请地位文团的书最厉害的书。你著诚心欢喜接纳伊、敬重伊、疼痛伊、体贴伊，替伊祈祷，甲伊同工献起上帝的歌，煞讲及伊的需要，行着伊伫个教会，恁要安尼行，安尼无？用上帝道理教示恁，劝勉恁，警戒恁，培养恁，照法度了伊教会，你著谦卑来来承受顺服，恁要安尼行，安尼无？关系不是教会的特殊，双方若失策，应该通知小会设法，让四界报名，提高公开教会的代表，应该要安尼遵守了。有，请坐。咱同心来祈祷。主啊，你是捌众人的心的，就照你所爱来拣选人做伊的性格。你的面前，阮发现家己的真相，阮是何等的误会，比你搁当初。安尼听，你的囝话，阮得到救赎的福气。感谢你伫万人中拣选人，甲你同工。无有限的人参与你无限永远的性格。有罪人有分至善荣耀的性质，这是何等荣光！阮就用感激来应答你性的呼召，求你监察你的测验，地位文一时娱乐在你的面前，搁一摆甲你一样奉献你本身，求主成全你的旨意，通通过你正路伯的帮手，设立你做牧师来照顾你的正路。主要求你的神扶持伊，引带伊，帮助伊来尽忠，你对天呼召伊的职分，
求你甲伊同工，将伊的血力来最好、最厉害的使用。我也晓得，伫工作中仰望你，对你的神的蒙恩，来引带你的灵魂，修饰伊的心有智慧，帮知影羊群的欠缺甲需要，及时来帮助伊。伊说，因为羊群时常伫青翠的草坡得到饱足，伫清气的溪水得到滋润。伫凉冷的树拿，你个安全。由你修饰伊有贴心，就像你捌为着羊群放杀生命；修饰伊有耐心，就像你遍行山坪走找失迷的道路；修饰伊有自信，就像你陪我行伫前前，带转回伊头前去。无论是欢喜、艰苦、富足还是疲倦，由你予伊无袂记伊今仔日的事哦。对你的呼召、受任、做服从，予伊会忠心尽职分。直到欠心看来面前，含对你滴条耳朵讲好，佮尽量好，含得奉靠主耶稣基督。阿门。为众请起立。宣言。我奉耶稣基督的名，以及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关联接落你地。书所通知正信同在，牧师的职分甲关联是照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宪法甲规则交代你。但你就设立做牧师，要照顾上帝教会灵魂，都无嫌弃上帝国，要谨慎你本身的行为以及你所教示的，要常常关心一切事，要照你行，就要救你本身以及听你的信息。会众请坐。是来修复《牧师证书》。《牧师证书》地位文度29岁，高雄县人，本职义务嘉义乡会第80届第五次集会，同日做牧师任分明当时教会的教任牧师出席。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嘉义乡会会长李明光书记林同心，主要2010年教会辞职。